報紙上的頭條新聞讓安妮特徹底坐不住了。那個瘋子居然為了找她而發動戰爭，這下事情真的鬧大了。海英里為了找回姐姐，竟然開出了天價懸賞，整整5.8萬億金幣，這簡直是把國庫搬了出來。安妮特整個人都傻了，這小子絕對是瘋了。更離譜的是，凱爾居然也跟着湊熱鬧，僅僅因為有人動了他的麵包店，他就要去滅人家滿門。這群家伙真是一個比一個不正常。安妮特現在頭大如豆，這3個人簡直是一個比一個瘋。本以為躲在這裡就安全了，可屋裡卻突然沒了動靜，還沒等他反應過來，身後就出現了一個熟悉的影子。怕什麼來什麼，希斯萊恩竟然真的找上門了。沉重的腳步聲越來越近，那個讓整個帝國顫抖的男人此刻就站在他的面前。希斯萊恩捏起安妮特的下巴，低聲笑着說：“安妮特，原來你躲在這裡。”他把安妮特死死摟在懷裡，聲音裡滿是偏執的瘋狂：“我好想你，想到快要瘋了。”看着這個突然出現的惡魔，安妮特徹底僵在原地，連一個字都說不出來。希斯萊恩用一根紅絲帶把兩人的手死死纏在一起，他盯着安妮特，語氣裡滿是偏執的瘋狂：“如果你現在想逃走，除非先把我的手砍斷。”安妮特在心裡拼命呼救，誰能來救救她？就在這時，一個熟悉的聲音從門口傳來：“姐姐。”安妮特徹底愣住了，海英里竟然也找來了，這下徹底亂套了，兩個瘋子居然撞到了一起。海英里一把扯過安妮特的手，完全無視了那根紅絲帶，他從背後死死摟住她，聲音溫柔的讓人發毛：“姐姐，你為什麼要騙我呢？你明明答應過，永遠都不會離開我的。”他一邊呢喃，一邊露出了危險的笑容：“不聽話的孩子，到底該怎麼懲罰才好呢？”安妮可還沒來得及掙脫，門外突然傳來了聲音，這下局面徹底失控了。凱爾竟然也追了過來，他卑微地拉住安妮特的衣角，哀求她留在自己身邊。誰能想到，這個看起來斯文的男人，竟然是那個嗜血的組織頭目。希斯萊恩死死扣住安妮特的手腕，語氣冰冷得讓人絕望：“直到你死的那天，你都別想離開我。”海英里笑得一臉溫柔：“姐姐，你應該知道，我永遠愛你吧。”連凱爾也跪在地上哀求：“主人，請和我共度餘生。”安妮特現在整個人都麻了，她怎麼也想不通，這3個男人怎麼一個比一個瘋，為什麼全都對自己執念這麼深？其實這一切的混亂都要從那天說起，那個改變她命運的日子，她第一次遇見希斯萊恩的那一天。12歲的安妮特正忙着一件大事，她聽說希斯萊恩像野獸一樣躲着，於是決定親自把他給調出來。誘餌就是剛出爐的麵包，只要他肚子餓了，肯定會順着香味找過來。安妮特在廚房蹲守了整整7天，就在她快要放棄的時候，桌子底下終於有了動靜，一只手悄悄伸向了麵包，目標終於出現了，那個傳聞中的男孩就在這裡。安妮特現在輕手輕腳的，必須盡可能安靜的靠近他。聽說這家伙的直覺比野獸還靈，稍微有點動靜就會被發現。雖然心裡一直在犯嘀咕，覺得對方肯定長得特別兇，但他還是鼓起勇氣，直接出現在他面前。結果這一看，安妮特徹底沒話說了，這哪裡是什麼可怕的怪物，這長相也太可愛了吧！安妮特主動打了個招呼，還熱情地做了自我介紹。原來這個可愛的男孩就是希斯萊恩。本以為會是個美好的開始，結果對方卻表現得很冷淡，甚至讓他離遠一點。希斯萊恩低聲說：“離我遠點，跟我說話會弄髒你的。”安妮特整個人都愣住了，到底經歷過什麼，才會讓一個11歲的孩子說出這種話？安妮特直接上手捧住了希斯萊恩的臉，她要讓這個男孩看着自己的眼睛。安妮特一字一句地說：“你一點都不髒，以後你一定會成為最了不起的人。”看着安妮特燦爛的笑容，希斯萊恩徹底愣住了。他可能還沒意識到這句話的分量，但事實確實如此。未來的希斯萊恩真的成為了權傾天下的高貴存在。誰能想到，我居然穿進了一本黑殘深小說，書名聽着就很危險，叫做《公館之犬》。這裡的劇情全是重口味，各種強制手段層出不窮，簡直讓人沒眼看。故事的起點是一個叫森林的孤兒院，表面上是收容所，實際上卻是個秘密訓練基地。這裡的孤兒會被強行開發潛能，然後像商品一樣被賣給那些虛偽的貴族。在有錢人的眼裡，這些孩子根本不是生命，而是用來炫耀的昂貴獎杯。在這本小說裡，我最喜歡的角色就是海英里，他可是個典型的頂級反派。雖然出身不太光彩，但他完美繼承了父親的天才魔法，長得更是沒話說。可誰能想到，這副漂亮皮囊下藏着一個地獄級別的爛脾氣。他就像隻瘋了的吉娃娃，只要看誰不順眼，立馬就會開啟瘋狗模式。尤其是對待希斯萊恩，海英里簡直壞到了骨子裡，不僅當眾羞辱他，海英里指着他罵：“你這個髒東西，簡直就是個沒用的殘廢。”他一次又一次的動手，把希斯萊恩的尊嚴徹底踩在腳底下。希斯萊恩的身份其實大有來頭，他不僅是皇室被遺棄的血脈，身上還流淌着毀滅性的力量。但這股力量對他來說，更像是一個逃不掉的詛咒。在學會控制之前，他的五感敏銳得讓人發瘋。為了躲避這種痛苦，他只能一個人躲在山洞裡。可真正的噩夢才剛剛開始，他在洞裡誤出了陷阱，腿部受了極其嚴重的傷，這讓他落下了終身殘疾。海英里不僅沒有同情，反而變本加厲地嘲笑他是殘廢，覺得他受這些苦都是活受罪。看着希斯萊恩那雙冰冷的紅眼睛，就知道這筆賬他遲早要算回來。終於，希斯萊恩徹底翻身了，他成了高高在上的皇太子，積壓已久的仇恨在這一刻徹底爆發。海英里曾經對他做過的一切，他都要親手討回來，這種復仇簡直讓人無法直視。希斯萊恩冷笑着說：“這下你連腳踝也別想用了。”這種黑殘深的劇情，當初看書的時候簡直是心理陰影。可誰能想到，我居然穿成了書裡的安妮特。正當
我在這兒懷疑人生呢。耳邊突然傳來了叫聲：“安妮特，你在想什麼呢？這麼入神？”原來是莎莎在叫我。她正煞有介事地跟人科普，吃飯發呆會長不高。莎莎嘆了口氣說：“可安妮特就算發呆，也長得比我高。”看着她趴在桌上耍賴，抱怨老天不公平，我趕緊使出哄娃絕招：“多吃飯魔力就會變強哦，所以快點吃吧。”莎莎一聽，整個人都精神了。真的嗎？那我今天必須要吃2碗。雖然這只是個善意的謊言，但看着手裡的麵包，我突然想到了另一個人，得把這個帶給希斯萊恩。夜深人靜，安妮可已经帶上東西出發了。既然知道未來的劇情，那就絕對不能坐以待斃。她的計劃一共分2步，首先要讓躲在森林裡的希斯萊恩也能像普通孩子一樣生活，而第二點也是最關鍵的一步，必須讓海因里和希斯萊恩搞好關係。原著裡他們的第一次見面簡直就是一場災難，也是一切仇恨的開端。如果不想以後被徹底清算，這段劇情必須從現在開始改變。海因里當時那句真惡心，簡直是把希斯萊恩的自尊踩在腳下，尤其是那條受傷的腿，成了2人關係的死結。安妮特決定先下手為強，只要保住希斯萊恩的腿，再讓他們從小培養感情，未來的悲劇肯定能避免。於是他開始了自己的倒貼之路。希斯萊恩，我來了。為了套近乎，安妮特真是把這輩子的耐心都用光了。送飯被無視，說話被當成空氣，簡直是單方面的熱臉貼冷屁股。就在他快要堅持不住的時候，那个一直沉默的男孩終於抬頭看向了他。安妮特，這一聲呼喚讓所有的努力都有了意義。安妮特心匆匆地跑過來，手裡還攥着偷偷帶出來的麵包。希斯萊恩，這是你最愛吃的。他盯着希斯萊恩的臉問：“你怎麼了？看起來狀態這麼差。”安妮特還沒反應過來，就看到希斯萊恩痛苦地捂住腿，鮮血已經滲了出來。這下出大事了。安妮特顫抖着問：“你是不是受傷了？”他心裡咯噔一下，終究還是晚了一步。最擔心的事還是發生了。希斯萊恩還在嘴硬，說自己一點事沒有。安妮特急得大喊：“都傷成這樣了，居然還說是小事！”希斯萊恩還在強撐着說不疼。安妮特氣的眼淚都要掉下來了，這分明就是在撒謊。現在該怎麼辦？到底該怎麼救他？就在這緊要關頭，安妮特突然想起來，自己身上還帶着那個東西，只要那個東西還在，希斯萊恩的腿就一定能治好。安妮特讓他乖乖待着，剩下的交給自己就行。面對質疑，他表現得胸有成竹。誰能想到這小姑娘竟然帶着莎莎，大半夜跑去醫務室偷東西，稍微出點動靜可就全完了。安妮特帶着莎莎正在執行一項秘密任務，就像書裡的偵探一樣，要去拿回那個最重要的東西。可現在的麻煩是，想去醫務室就要經過那個房間，而那個男人偏偏不愛關門，這下路全被堵死了。莎莎正發愁該怎麼辦，安妮特卻早就留了後手，直接掏出了準備好的殺手鐧。這可是專門對付大人的催眠蠟燭，只要火光一亮，再厲害的高手也得乖乖睡覺。莎莎忍不住感嘆，安妮特不僅學習好，連幹起壞事來也是個天才。火苗點燃了特制的蠟燭，煙霧在空氣中散開，那個男人還沒反應過來，就已經徹底睡死過去。計劃進行得非常順利，兩人趁機溜進房間，開始尋找那瓶稀有的藥水。這種寶貝肯定不會亂放。安妮特盯着那些不顯眼的抽屜，真正的目標一定就藏在其中一個裡面。找到了，目標就在那個櫃子裡。安妮特叮囑莎莎守好門口，現在絕不能出任何差錯。能不能成，全看這最後的一哆嗦了。隨着櫃門緩緩打開，那道光終於出現了。成了，秘密任務圓滿成功。這下希斯萊恩終於有救了。偵探遊戲到此結束，安妮特打發走了莎莎，接下來的事才是真正的重頭戲。她急匆匆地跑回房間，二話不說就讓希斯萊恩把腿伸出來，手裡還攥着那瓶剛得手的寶貝。希斯萊恩還沒反應過來，這丫頭到底在搞什麼鬼？安妮特只是嘿嘿一笑，讓她等着瞧好戲。晶瑩的藥水順着傷口流下，這些觸目驚心的傷痕終於等到了痊癒的機會。藍色的光芒圍了上來，希斯萊恩整個人都愣住了，原本疼得要命的傷口竟然真的在一點點癒合。安妮特湊過去問：“怎麼樣？不疼了吧？”希斯萊恩點點頭說：“一點都不疼了。”他這才反應過來，輕聲問了一句：“你大半夜跑出去，就是為了這個嗎？”安妮特得意地晃了晃藥瓶說：“沒錯，這可是恢復藥水，雖然對救傷效果一般，但救命是足夠了。不過他還是板起臉叮囑，以後一定要加倍小心，畢竟這種好東西可不是每次都能弄到的。這寶貝在原著裡本來是海因里的獎品，那家伙只會拿它來開玩笑，根本不會像現在這樣救命。”安妮特發現希斯萊恩有點發愣，趕緊問他是不是還疼。結果希斯萊恩低聲說：“只是覺得有點奇怪，這還是他第一次在受傷的時候有人照顧。”安妮特心裡咯噔一下，她突然意識到一個殘酷的事實，在原本的劇情裡，希斯萊恩永遠是孤身一人，無論多疼多難受，他的身邊從來沒有過任何人。安妮特握住他的手，一臉認真地宣布：“以後我會一直照顧你的。”希斯萊恩聽得一頭霧水，下意識問了一句：“為什麼？”結果安妮特的理由簡直讓人哭笑不得。他理直氣壯地說：“因為你長得好看啊。”這直球打的讓希斯萊恩半天沒回過神，他無奈地伸手輕輕碰了碰安妮特的臉，低聲回了一句：“長得好看的明明是你才對。”這下輪到安妮特愣住了，原本只是想救人，怎麼反倒被這小子給撩了？安妮特這下徹底懵了，這小子才11歲啊，怎麼說起話來這麼老練？他趕緊大喊：“別開玩笑了！”可希斯萊恩卻非常認真，完全沒有退縮的意思。既然話都說到這份上了，安妮特乾脆直奔主題：一直住在山洞裡太危險了。他主動伸出手問：“你要不要跟我一起走？”
希斯萊恩沒有猶豫，輕輕回了一個好字，兩隻手緊緊握在一起。從這一刻起，兩人的命運徹底改變了。大半夜的，安妮特居然帶着希斯萊恩在走廊裡裝神弄鬼。希斯萊恩被蒙在床單裡，難受的直抱怨，這到底是要去哪？安妮特趕緊讓他閉嘴，這要是被抓住了，後果可不是鬧着玩的。他故意嚇唬對方，說被發現就死定了，直接把希斯萊恩給整沉默了。不過只要不被發現，計劃就能成功。他拉起希斯萊恩的手，立刻消失在黑暗中。壞了，最擔心的事還是發生了，兩人還沒走多遠就被當場抓包。黑暗中傳來的聲音冷冰冰的，問他們大半夜的想溜去哪。這一回頭，安妮特發現情況非常不妙，居然遇到了那個最難對付的女人米莫薩。這個曾經陷害過希斯萊恩的管家正舉着蠟燭死死盯着他們，這下真的撞到槍口上了。米莫薩語氣冰冷，質問安妮特這個模範生為什麼大半夜在走廊亂晃。安妮特只能睜眼說瞎話，假裝剛從洗手間出來，想趕緊糊弄過去。她心裡很清楚，米莫薩這個女人出了名的狠，要是被看穿就全完了。現在只能賭一把，賭对方會看在模範生的面子上放自己一馬。安妮特一邊陪笑保證回房，一邊拽緊身後的希斯萊恩，趁對方還沒變臉，趕緊開溜。就在要溜走的一瞬間，米莫薩突然當場叫停，他手裡的教鞭直接指向那個鬼，逼對方立刻現身。眼看就要露餡，安妮特腦子飛快轉動，直接把海英里拉出來當擋箭牌，大喊這就是海英里。他硬着頭皮編了個理由，說海英里是因為怕鬼才把自己裹成這副鬼樣子。安妮特一邊大笑，一邊在心裡瘋狂祈禱，千萬要騙過去啊！萬幸，米莫薩居然真的信了。他警告安妮特下不為例，就轉身離開了。安妮特簡直不敢相信，這波極限操作居然真的成功了。他趕緊帶着希斯萊恩躲進了一間沒人的空屋子，這裡平時根本沒人來，暫時是安全的。安妮特叮囑他先待在這，希斯萊恩乖巧地點了點頭。可看着眼前髒兮兮的男孩，安妮特又開始犯難。希斯萊恩對水有着極度的恐懼，那是以前被虐待時留下的心理陰影。如果不洗澡，肯定會因為違反校規被發現，但現在強迫他，只會讓他更痛苦。就在安妮特糾結的時候，他突然意識到，還有一件更要命的事，正等着他去處理。安妮特神秘兮兮地告訴希斯萊恩，明天要帶他去見一個大人物。希斯萊恩一臉好奇，到底是誰能讓他這麼興奮？結果到了第二天，全場的主角終於登場了，他就是海英里。朱麗葉絲在台上得意地宣布，在這個看天賦的世界裡，海英里是唯一的頂級天才，是所有人夢寐以求的苗子。台下的人全看呆了，這孩子不僅長得漂亮，據說體內的魔力更是驚人。這下子，海英里徹底成了全場的焦點。這孩子簡直就是個移動炸彈。朱麗葉絲直言不諱，海英里的魔力強到離譜，如果不帶上特制的抑制器，這副小小的身體隨時都會失控。侯爵像看寶貝一樣看着他，還親昵地摸了摸他的頭，誇他長得真可愛。海英里笑得一臉燦爛，嘴裡說着感謝的話。可就在這一刻，他心裡的厭惡已經到了頂點。等人一走，他立馬就變了副面孔，覺得那雙碰過他的手簡直髒透了，而心得讓他當場爆發。朱麗葉絲冷冷地瞪了他一眼，讓他把嘴閉上。看來這位頂級天才遠比表面上要難搞得多。這種日子海英里是一天也過不下去了，整整2周，他就像寵物店裡的動物一樣，被帶到到處供人挑選。朱麗葉絲還想拿前途說事，覺得這是難得的社交機會，可海英里心裡只有安妮特，整整2周沒見，他覺得自己簡直要命了。為了回去，他甚至不惜拿自己當籌碼，威脅說如果不掉頭，他就要讓自己受點傷。朱麗葉絲這下坐不住了，海英里可是最值錢的財產，真要出了事，損失可就大了。馬車只能立刻掉頭，直奔森林而去。車還沒停穩，海英里就迫不及待衝了出去。這一聲姐姐，他已經憋了太久了。莎莎早就看穿了他的心思，直接遞上一封神秘的信，信上約他單獨去大樹下見面。海英里心裡美滋滋的，以為終於能過2人世界了。他興沖沖地趕到地方，安妮特果然在那等着。可還沒等他高興太久，姐姐接下來的話就像盆冷水。她說要介紹個新朋友，接着就拉出了身後的希斯萊恩。看着2人牽在一起的手，海英里整個人都定住了。這根本不是他想要的重逢，局面一下子變得非常尷尬。安妮特覺得自己這波操作穩了，為了不讓海英里嫌棄新朋友，她特意給希斯萊恩洗得乾乾淨淨，足足擦了1個小時。畢竟在原本的故事裡，海英里第一次見面就罵人家髒，只要第一印象改了，這2個人肯定能好好相處。安妮特笑着介紹希斯萊恩，滿心期待着2人能握手言和。可結果呢？海英里盯着那只被姐姐牽着的手，心裡只有一句話：真髒，簡直髒透了。安妮特這1個小時算是白忙活了，這梁子不僅沒解開，反而結得更深了。海英里這嘴是真不饒人，張口就是一句髒話，把旁邊的安妮特嚇得夠嗆。安妮特趕緊攔着，生怕他把未來的路給走窄了。可海英里根本不聽，甚至還想跟希斯萊恩絕交。他一把推開希斯萊恩，大喊着姐姐是屬於他的，讓對方趕緊滾蛋。希斯萊恩也不是好惹的，直接反問憑什麼是你的？結果海英里語出驚人，說以後要娶安妮特當老婆。這下全場都炸鍋了，安妮特整個人都傻了，這事兒誰跟你商量過呀？希斯萊恩這一招簡直是殺人誅心，他冷笑着告訴海英里，既然你管她叫姐姐，那你們這輩子都別想結婚了。海英里這下徹底傻眼了，合着自己這一聲聲姐姐，竟然是親手斷送了未來的幸福。但他反應也夠快，立馬指着希斯萊恩反擊，說這家伙看着比我還小，憑什麼他不叫你姐姐？
安妮特一聽，覺得這話簡直太有道理了，立馬轉頭看向希斯萊恩，他一臉嚴肅地宣布：“以後你也得管我叫姐姐，聽到了沒？”希斯萊恩這下是徹底懵了，本想給別人挖個坑，結果搬起石頭砸了自己的腳，這輩分直接被壓得死死的。誰能想到希斯萊恩這麼上道，這一聲姐姐叫得人心都化了。安妮特表面上還算淡定，心裡早就被這可愛勁兒給俘獲了。這下輪到海英里心態崩了，本來是想給對方使絆子，結果反倒給人家送了助攻，他氣得當場咆哮，讓希斯萊恩趕緊改回原來的稱呼。看着海英里在那兒撒潑打滾，安妮特也是一臉無奈，這大型破防現場簡直沒眼看。不過在安妮特眼裡，海英里雖然平時愛發點小脾氣，但本質上還是個善良的孩子，這大概就是所謂的一物降一物吧。安妮特還在努力給海英里打圓場，說他只是因為以前受過傷，說話才那麼帶刺，希望希斯萊恩能多體諒體諒。趁着海英里被支開的空檔，希斯萊恩突然問了一個關鍵問題：“你是不是很喜歡海英里？”安妮特完全沒察覺到氣氛不對，直接給海英里發了一張超級好人卡，大方承認自己非常喜歡他。聽到這個回答，希斯萊恩整個人都沉默了，他低着頭，沒人知道他在想什麼。就在他剛準備開口說點什麼時，房門突然被猛地撞開，米莫薩竟然在這個時候闖了進來，氣氛瞬間降到了冰點。米莫薩這回是把他們抓了個正着，他手裡死死攥着教鞭，冷笑着說：“這下看你們往哪躲。”安妮特還想開口求情，可米莫薩顯然是動了真格，在他看來，希斯萊恩為了躲洗澡，竟然藏進山洞，這簡直是把校規當成了耳旁風。眼看教鞭就要揮下來，安妮特徹底急了。希斯萊恩好不容易才願意敞開心扉，這要是真挨了打，他肯定會再次把自己徹底封閉起來，絕對不能讓這種事發生。就在這千鈞一髮之際，安妮特大喊一聲，直接攔在了米莫薩面前。安妮特死死護住希斯萊恩，大聲解釋他不是故意違規，而是真的對誰有陰影。他懇求再給最後一次機會，保證會讓他乖乖聽話。米莫薩手裡的教鞭還沒放下，冷冷地問了一句：“要是你辦不到呢？”安妮特這回是徹底豁出去了，直言如果失敗，他願意承擔所有的懲罰。看着安妮特眼神這麼堅決，米莫薩終於鬆了口，但他也當場放下了狠話：如果到時候搞砸了，絕對不會有半點仁慈。3天，米莫薩只給了他3天時間，如果這3天搞不定希斯萊恩，那安妮特可就真的麻煩了。這下真的難辦了。安妮特折騰了一整天，可希斯萊恩還是連水盆都不敢靠近。眼看約定的時間越來越近，事情卻一點進展都沒有。希斯萊恩蜷縮在角落裡，小聲說着對不起，他覺得是自己太沒用，連累安妮特也要跟着受罰。看着他這副樣子，安妮特心裡更不是滋味，到底還有什麼辦法能幫他克服對水的恐懼呢？就在這時，安妮特腦子裡突然靈光一閃，她像是想到了什麼絕妙的主意，丟下一句讓他原地等着，轉身就風風火火地跑了。這下輪到希斯萊恩懵了，他這又是要折騰出什麼新花樣？安妮特拿出的秘密武器竟然是一盆肥皂水，她興沖沖的想教希斯萊恩吹泡泡。旁邊的海英里直接開啟嘲諷模式，問他是不是傻，連這種小孩子的玩具都沒見過。希斯萊恩拿着吹泡泡的桿子，沉默了半天，才低聲說：“他以前從來沒玩過這種東西，因為一旦被發現，就會換來一頓毒打。”聽到這句話，安妮特心裡咯噔一下，她沒表現出同情，而是順水推舟的提議：“既然以前沒玩過，那現在就更得試試了。”他拉着希斯萊恩的手，引導他把手伸進盆裡，只要他願意邁出這一步，對水的恐懼也就沒那麼難克服了。希斯萊恩盯着水面，手裡的桿子始終沒敢放下去，哪怕只是吹個泡泡，對他來說也像是要跨越深淵。最後他還是打了退堂鼓，低聲跟安妮特道歉，說自己真的做不到。就在氣氛最僵的时候，海英里又跳出來補刀了。他一邊在水盆裡大肆顯擺，一邊嘲笑希斯萊恩是個膽小鬼，甚至故意把2隻手都伸進水裡，生怕別人不知道他膽子大。海英里轉頭就開始跟安妮特邀功，問姐姐自己是不是特別帥。安妮特看着這個顯眼包，只能在心裡無奈的應和，這演技也太浮誇了。看着海英里在那兒爭寵，希斯萊恩沉默地站在一旁，這種對比讓他顯得更加格格不入。安妮特的計劃似乎徹底卡在了第一步，誰能想到就這麼一個簡單的動作，希斯萊恩竟然猶豫了這麼久。在安妮特期待的目光下，他終於邁出了這一步，雖然手還在不停地打晃，但他還是按照安妮特叫的那樣，屏住呼吸輕輕一吹。這一刻，奇蹟真的發生了，五彩斑斕的泡泡瞬間滿天飛，原本讓他感到恐懼的水，在陽光下竟然變得這麼溫柔，連旁邊的海英里都看呆了。安妮特興奮地又蹦又跳，他知道希斯萊恩心裡的那座冰山終於開始融化了。看着眼前這夢幻的一幕，希斯萊恩輕聲感嘆，原來這東西真的挺漂亮。希斯萊恩看着飛舞的氣泡，輕聲感嘆，這東西就像是呼吸凝結成的花。安妮特也在一旁點頭，結果海英里看上癮了，催着他趕緊再多吹一點。希斯萊恩雖然有點不耐煩，但還是答應了，畢竟誰能拒絕這種要求呢？安妮特趕緊在中間打圓場，讓他們別吵架。這溫馨的一幕成了他們之間最珍貴的回憶。還沒玩過癮呢，安妮特低頭一看，水桶居然已經見底了。希斯萊恩像是發現了什麼，趕緊拉住他，姐姐快看，手上的髒東西全都不見了，簡直就是見證奇蹟的時刻。原本黑乎乎的小手，現在洗得乾乾淨淨，甚至還亮晶晶的。安妮特笑着問他怎麼樣，其實一點也不可怕吧？看着對方發愣的樣子，安妮特知道這小家伙終於不再排斥洗澡了。
希斯萊恩輕聲回應：“謝謝你，安妮特。”夜幕降臨，屋子裡漸漸安靜下來。海因里躺在床上，卻還是有點不放心。他小聲叮囑着：“姐姐，就算我睡熟了，你也不要離開。”安妮特溫柔地答應了，問他今天過得怎麼樣。海因里滿足地說：“只要能和姐姐在一起，每天都很開心。”這種被依賴的感覺讓安妮特覺得一切辛苦都值得了。別看希斯萊恩平時總管海因里叫討厭鬼，但海因里在安妮特面前簡直就是個情話高手。他拉着安妮特的手說：“今天那些漂亮的氣泡長得真像姐姐，因為只要是美好的事物，都會讓她想起她。”換做平時，安妮特肯定被感動壞了，但今天她總覺得哪裡不對勁，心裡一直有個疙瘩，讓她根本沒心思聽這些甜言蜜語。事情還要從幾天前說起，當時希斯萊恩縮在角落，不安地問這裡到底安不安全。安妮特當時拍着胸脯保證說，這個秘密基地只有她和海因里兩個人知道。可現在回想起來，局面似乎要失控了。深夜的走廊裡，腳步聲顯得格外沉重。安妮特試探着喊了一聲：“海因里！”當時她真的以為那孩子只是迷路了而已。可現在回想起來，事情根本沒那麼簡單。就在第二天，米莫薩竟然直接找上門來，這絕對不是巧合，肯定是有人告密了。如果他的目標是想給希斯萊恩找麻煩，那代價可就大了。安妮特越想越不對勁，如果這一切都是圈套，那真正的罪魁禍首恐怕就是他了。看着眼前這個一臉無辜的孩子，安妮特終於忍不住問出了口：“海因里，是不是你告的密，把希斯萊恩的位置賣了？”海因里這下徹底急眼了，大聲反駁說自己絕對沒幹過，因為他最怕被姐姐討厭。安妮特趕緊把他摟進懷裡，讓他先乖乖睡覺。但這事兒顯然沒完，如果不是海因里，那到底是誰在背後搗鬼？必須盡快把這個人救出來，否則以後的麻煩只會越來越多。距離和米莫薩夫人的約定只剩最後一天了，雖然表面上大家都在開心的玩水，但安妮特心裡清楚，留給他的時間已經不多了。看着希斯萊恩和海因里這兩個人站在一起還是那麼別扭，完全沒有默契可言，但明天的計劃必須靠他們兩個配合才行。既然沒時間慢慢磨合，那就只能放手一搏了。安妮特決定把大家分成兩隊，用比賽來強行拉近他們的距離。戴紅色圍巾的是覆盆子隊，莎莎已经興奮地準備好了，而戴花生色圍巾的則是另一隊。成敗就在此一舉，能不能成就看這場配合了。安妮特在心裡打着小算盤，特意把這兩個死對頭強行分到了同一個隊伍裡，就盼着他們能趁機培養出默契。隨着他一声令下，水花瞬間漫天飛舞，遊戲正式開始。可誰能想到，希斯萊恩剛被水潑了一臉，還沒來得及反應，旁邊的海因里不僅不幫忙，反而拿着水盆在一旁幸災樂禍，大笑着嘲諷他活該。安妮特在後面看得差點吐血，這倆人可是隊友啊，怎麼還沒一致對外？自己人先內訌起來了。看着海因里那完全不服管教的脾气，安妮特徹底絕望了。照這個架勢下去，明天的計劃恐怕是徹底沒戲了。看着希斯萊恩低頭的樣子，所有人都以為他被嚇壞了，連海因里都在旁邊得意的笑。可安妮特很快就發現自己徹底看走眼了，這哪是害怕呀？這種眼神分明是徹底被激怒了。希斯萊恩根本沒打算退縮，他直接拎起水桶對着海因里就潑了回去。這下麻煩大了，原本的打水仗瞬間變成了兩個人的真較量，誰也不肯讓誰。這場世紀大戰終於停火了，希斯萊恩和海因里兩個人都累得夠嗆，誰也沒占到便宜。旁邊的孩子直接開啟嘲諷模式，指着他們大喊笨蛋。原本緊繃的氣氛一下子全沒了。安妮特本來還挺擔心，這下也忍不住笑出了聲。看來這兩個死對頭在犯傻這方面倒是挺有默契。好了，熱鬧看夠了，安妮特招呼大家趕緊回屋。安妮特總算鬆了一口氣，覺得希斯萊恩這下安全了，不用再被那個可怕的女人責罰。她正感慨着孩子受了不少苦，誰知道一個陰森的聲音突然響起：“我就知道你躲在這。”安妮特還沒反應過來，普特雷奧已經帶人追了上來，一把死死揪住了希斯萊恩。“你以為逃跑我就找不到你了嗎？”安妮特急得大喊，可根本沒用。普特雷奧現在徹底爆發了，對着希斯萊恩就是一頓臭罵。普特雷奧破口大罵，說要給這個逃跑的小畜生一點教訓。安妮特一眼就認出了他，這個男人就是普特雷奧子爵。他不僅是讓姐姐留下心理陰影的元兇，更是一個喪心病狂的商人。只要能賺錢，他連活人都不放過。說白了，他就是一個徹頭徹尾的人贩子。普特雷奧死盯着希斯萊恩，語氣裡全是病態的佔有欲。在他眼裡，這個孩子只是他的私有財產，這輩子都別想逃走。安妮特直接衝了上去，大聲呵斥普特雷奧放人。普特雷奧哪受過這種氣，抬起手就想對安妮特動粗。就在這千鈞一髮的時刻，真正的救星到了。海因里像個小炮彈一樣衝出來，死死護在姐姐面前，還順便給了這老混蛋狠狠一擊。敢動我姐姐，你真是活膩了！普特雷奧疼得大聲慘叫，周圍的孩子們也開始指指點點。這下好了，這個道貌岸然的子爵算是徹底踢到硬板了。就在普特雷奧準備大發雷霆時，米莫薩終於露面了。他冷冷地問了一句：“這裡到底在吵什麼？”剛才還凶神惡煞的普特雷奧變臉比翻書還快，立馬換上一副谄媚的笑臉。他忙不迭地自報家門，生怕對方忘了自己就是今天約好的那個貴客。安妮特趁機護着希斯萊恩退到了安全地帶。米莫薩根本沒給這老頭好臉色，只是語氣冰冷地丟下一句：“先進屋再說。”普特雷奧一坐下就開始顯擺，說自己在佩爾德斯做奴隸生意。他這次來目標非常明確，就是為了抓回那個讓他丟了面子的小鬼。他猛地指向希斯萊恩大喊：“就是這小子！”他說希斯萊恩趁亂逃跑，
現在必須跟他回去。米莫薩夫人頭都沒抬，只是冷冷地回了一句：進了這片森林的孩子就受森林保護，你誰也帶不走。普特雷奧開始撒潑打滾，大喊大叫說這是在搶劫他的財產。米莫薩夫人根本不想廢話，直接開出了一個驚人的數字：1000萬金幣。這筆錢足以買下幾十個成年奴隸，連一旁的安妮特都聽傻了。可普特雷奧這個老狐狸一眼就看出了對方的底牌，他知道米莫薩急着要保住那個孩子，他冷笑一聲，竟然當场做得起價，開口就要5000萬金幣。這種貪得無厭的行為讓安妮可徹底憤怒了，這已經不是在談生意，這是赤裸裸的敲詐。普特雷奧這隻老狐狸一眼就看穿了局勢，既然米莫薩肯出1000萬，說明這孩子身上肯定有更大的秘密。他甚至懷疑希斯萊恩是個罕見的覺醒者。安妮特心裡一沉，看來這片森林的秘密早就傳到了那些貪婪的貴族耳中。看着普特雷奧那副聞着錢味兒就來的嘴臉，安妮特只覺得一陣噁心。這老頭猛地一拍桌子，直接獅子大開口，非要5000萬金幣不可，少一個子兒都別想帶人走。米莫薩夫人緩緩放下茶杯，眼神瞬間冷了下去。既然你這麼貪心，那這筆生意就徹底談崩了。既然談不攏，普特雷奧乾脆提議讓當地的科雷爾領主來審判，說明天就法庭見。安妮特趕緊扶住希斯萊恩，小聲問他：你還好嗎？普特雷奧臨走前還要故意往傷口上撒鹽，他冷笑着告訴兩個孩子：你們其實是被父母拋棄的垃圾。在他眼裡，孩子只分兩種，要麼是愛的結晶，要麼就是一場意外留下的錯誤。他指着安妮特和希斯萊恩說：你們就是那種多餘的錯誤，所以乖乖當我的財產才是你們活下去的唯一出路。丟下這句惡毒的話，這老混蛋的意洋洋的轉身離開，說明天法庭上見。安妮特站在原地，一句話也說不出來。這種殺人誅心的話比刀子還要割人。安妮特這次是真的氣炸了，那個老混蛋居然對孩子說這種鬼話，簡直不可原諒。希斯萊恩反倒冷靜了下來，他安慰安妮特說：別擔心，明天的審判他一定會讓那家伙付出代價。為了明天的對決，大家都在各顯神通。海因里居然跑去翻垃圾桶，還一臉認真的說：這可不是垃圾，這是在搜集敵人的情報。安妮特也沒閒着，他翻遍了所有的舊報紙。普特雷奧在當地可是個名人，如果他真有什麼黑料，報紙上肯定有記載。但越查他越覺得不對勁，像他這種身份的人，為什麼要大老遠跑來這裡盯着他們不放呢？雖然5000萬金幣確實不少，但普特雷奧大老遠跑過來，還要頂着壓力去求領主，這吃相也太難看了。就在這時，海因里拿着報紙跑了過來，興奮地喊着：姐姐找到了！不愧是海因里，關鍵時刻真靠得住。報紙上赫然寫着：佩爾德斯爆發了可怕的瘟疫。這下真相大白了，瘟疫橫行，誰還敢去買那裡的奴隸？奴隸市場可是普特雷奧的搖錢樹，現在生意徹底砸了，難怪他像瘋了一樣，非要在這兩個孩子身上撈一筆。這筆錢對他來說已經不是貪婪，而是最後的救命稻草。果然沒猜錯，這就是普特雷奧大老遠跑來的真正原因。抓到了這個致命弱點，安妮特忍不住笑出了聲，這表情把旁邊的海因里都給嚇毛了。海因里趕緊喊：姐姐，你快收收味兒吧，你現在看起來簡直比反派還像反派。安妮特可不管這些，她盯着手裡的情報，那個跳梁小丑明天死定了。到了審判的日子，科雷爾領主終於露面了。普特雷奧趕緊迎上去，那婦產妹的樣子，恨不得把腰彎到地裡去。可人家根本沒打算理他，連個正眼都沒給，直接帶人走了過去。隨從冷冰冰的丟下一句：侯爵大人愛乾淨，現在不接受任何問候。接着當眾拿出噴霧，對着空氣一頓猛噴，這下場面可尷尬了。安妮特還在心裡嘀咕：科雷爾領主的潔癖果然名不虛傳。可還沒等他反應過來，旁邊的普特雷奧突然就變了臉，他一把死死拽住安妮特，壓低聲音威脅道：膽子真是不小，居然還敢跟到這來！今天你最好給我老實點，要是敢亂說話，我就直接把你賣去當奴隸。安妮特心裡一陣無語，這老東西居然又拿孩子撒氣。希斯萊恩在一旁早就忍無可忍了。就在這時，一聲咳嗽突然打斷了他們。科雷爾領主冷着臉走過來，質問這兒到底在吵什麼。剛才還凶神惡煞的普特雷奧瞬間換了副嘴臉，點頭哈腰的解釋說他們只是在閒聊。科雷爾領主根本懶得聽他廢話，直接一拍桌子：審判現在開始。審判正式開始前，普特雷奧還安排了一場所謂的森林歡迎儀式，一群孩子圍着科雷爾領主行禮，這場面看着挺熱鬧，其實全是演出來的。科雷爾領主顯然沒這個耐心，他冷冷地打斷，讓普特雷奧廢話少說，直接進入正題。這下普特雷奧也不裝了，他猛地站起身，指着希斯萊恩就開始控訴。他說這孩子趁起火災逃跑，簡直是膽大包天，最後竟然獅子大開口，直接索要5000萬金幣的贖金。這哪是審判，這分明是明搶啊！普特雷奧正說得起勁，結果一個沒忍住，直接當眾打了個大噴嚏，這下可捅了馬蜂窩。誰都知道科雷爾領主最愛乾淨，他氣得當場拍了桌子，大罵普特雷奧不講衛生。普特雷奧嚇得趕緊道歉，想接着往下說，結果又是一個噴嚏。安妮特在旁邊看着，心裡忍不住偷笑，這下麻煩大了，大家該不會以為他得了什麼傳染病吧？這出好戲真是越來越精彩了。時間回到3小時前，安妮特為了這場審判可是做足了功課，她特意找來男僕套話，表面上是在關心普特雷奧的口味，說這是最基本的待客之道。男僕哪知道他的心思，還誇他做事細心，隨口就交代了最重要的情報。原來這位高高在上的普特雷奧子爵竟然對桃子嚴重過敏，
安妮特聽完，嘴角忍不住微微上揚，立刻在筆記本上記下了這一條。很快，一盤新鮮誘人的桃子就被送到了審判現場。原來安妮特的秘密武器就是這些新鮮的桃子，她讓孩子們把桃子吃下去，還悄悄交代了任務，讓他們在迎接的時候故意湊得近一點。單純的孩子們立刻照着他的計劃去辦，在歡迎儀式上表現得無比熱情。這下可好，桃子的氣味和過敏源瞬間在空气中彌漫開來。結果不出所料，普特雷奧當場中招，他痛苦地掐住脖子，剧烈咳嗽，這滋味怕是夠他受的了。傳染病這3個字簡直成了現場的催命符。科雷尔領主現在只想趕緊結案，好離這個咳嗽不停的老頭遠點。判決結果當場下來，希斯萊恩正是歸安妮特所有。普特雷奧不僅輸了官司，還被罵成了厚顏無恥的小人。他還不死心，連滾帶爬的想上前求情，結果還沒等他靠近，就被科雷爾領主一腳踹飛了出去。在科雷爾領主眼裡，他現在根本不是什麼證人，而是一個行走的病原體。這下好了，錢沒撈着，還成了人人喊打的倒霉蛋。科雷爾領主這下徹底炸毛了，他認定普特雷奧帶病過來，就是想謀殺他這個領主。這罪名一扣下來，不僅要被立刻流放，還得交出10億金幣的天文數字。普特雷奧現在窮得叮當響，哪拿得出這麼多錢？拿不出來，那就只能去當一輩子奴隸，直到把債還清為止。安妮特在一旁靜靜看着，這正是他想要的結果。普特雷奧像死狗一樣被拖走，嘴裡還在絕望的哀求，可惜沒人會再同情他，他的下半輩子注定要在地獄裡度過了。隨着剪刀清脆的響聲，碎髮散落了一地，安妮特終於大功告成。她興奮地嚷嚷着：“快睜開眼看看！”希斯萊恩緩緩睜開雙眼，露出一個燦爛的笑容，問他是不是這樣。安妮特整個人都看呆了，這新髮型配上這張臉，簡直帥得不像話。就在他犯花痴的時候，旁邊的海英里可坐不住了，看着兩人這麼親近，他這心裡簡直酸得要命。海英里一把推開希斯萊恩，嚷嚷着該輪到他了。安妮特一臉納悶：“你這頭髮不是剛剪過嗎？”海英里開始睜眼說瞎話，非說已經長長了，亂得很。安妮特一眼就看穿了，這小家伙哪是想剪頭髮，分明是看希斯萊恩受寵，心裡不平衡了。行吧，那就陪他演場戲。安妮特拿起剪刀，對着空氣一頓操作。希斯萊恩在一旁都看笑了，原來這就是傳說中的無實物表演禮法呀！大功告成。安妮特拍拍手，讓海英里趕緊看看成果。海英里拿起鏡子，對着裡面仔細端詳。安妮特在一旁心裡直打鼓，這空氣禮法，他該不會真能看出區別吧？結果海英里冷哼一聲，他不僅沒生氣，反而露出了滿意的笑容，覺得現在的自己總算能見人了。看來這小醋罈子不僅好哄，還挺容易自我陶醉的。剛才還酸溜溜的，現在安妮特只能尷尬陪笑。偏偏海英里還在那臭美，覺得自己這新髮型簡直帥呆了。壞了，安妮特這才反應過來，剛才剪得太投入，地上全是希斯萊恩掉的頭髮。就在海英里低頭的一瞬間，安妮特直接上手捂眼，這要是被發現了，那可就全露餡了。趁着海英里什麼都看不見，希斯萊恩趕緊毀屍滅跡，這配合簡直就是一場完美的犯罪。希斯萊恩手腳挺快，地上的證據總算掃乾淨了。安妮特拍拍手，裝作什麼都沒發生過。既然都打扮好了，那就去接受檢查吧。兩個小家伙還沒反應過來，檢查什麼？結果一抬頭，米莫薩已經在那等着了。看着嚴肅的架勢，真正的考驗才剛剛開始。米莫薩正忙着處理公務，突然想起來今天剛好是約定的日子。兩個小家伙手拉着手，心裡其實緊張的不行，就等着大魔王最後的審判。米莫薩抬頭掃了一眼，目光落在希斯萊恩的新髮型上，空氣仿佛都安靜了。過了好一會兒，他終於露出了滿意的微笑，誇獎安妮特信守了承諾，這下總算是安全過關了。希斯萊恩這下高興壞了，既然拿到了免死金牌，他拉着安妮特就要往回走，還不忘給姐姐送上祝賀。安妮特也總算鬆了口氣，正打算帶着他趕緊溜號，誰知道身後突然傳來一個冰冷的聲音。米莫薩叫住了他，語氣裡聽不出任何情緒，只說要跟安妮特單獨談談。這下麻煩了，剛放下的心又懸了起來。沒人知道米莫薩葫蘆裡到底賣的什麼藥。門一關上，米莫薩就拋出了一個重磅炸彈，有人在背後翻安妮特的舊賬，甚至查到了他的學生檔案。安妮特簡直不敢相信，但這還沒完，對方竟然聯繫了子爵，打算把希斯萊恩重新賣回奴隸市場。這已經不是簡單的惡作劇了，這是想要希斯萊恩的命。安妮特徹底坐不住了，到底是誰心腸能毒辣到這種地步？米莫薩坦白自己也沒查到兇手，他突然話鋒一轉，問安妮特願不願意一起調查。還沒等安妮特反應過來，米莫薩就開始打感情牌，誇他聰明，還說知道他最在乎希斯萊恩。最後米莫薩竟然彎下腰，語氣誠懇地請求安妮特幫他。剛才在屋裡，安妮特腦子一熱就答應了，可現在一個人坐在草地上，他徹底抓瞎了。答應是答應了，可這兇手到底該去哪兒抓啊？正當安妮特發愁的時候，學校竟然組織了一場戶外課，老師興致勃勃地宣布，今天的任務是親手摘蘋果。這群孩子平時哪幹過這種活，一個個興奮的不行，甚至還有人問要摘多少才算完。老師倒是挺佛系，說摘到累了為止，畢竟大家現在還都是小胳膊小腿。不過老師特意強調了一個規矩，絕對不准動用魔法或者異能。這話一出，希斯萊恩和海英里直接無語了，想開外掛是不可能了，這趟體力活他們是躲不過去了。既然暫時沒頭緒，安妮特乾脆決定先好好摘蘋果。她覺得這種集體活動，大家肯定都特別積極，
結果一回頭，他直接傻眼了。希斯萊恩和海因里跟石化了一樣，站在原地一動不動，看來不使點手段是不行了。安妮克開啟了專業帶娃模式，先是瘋狂吹彩虹屁，說會摘蘋果的男生簡直帥呆了。接着他又趁熱打鐵，提議大家來玩個遊戲，把幹活變成了比賽。這一套組合拳下來，就不信這兩個小傲嬌不上鈎。安妮克直接宣布，誰能摘到最漂亮的那顆，誰就是今天的冠軍。這一招簡直是降維打擊。看着這兩個小天才瞬間被拿捏，安妮克心裡的小算盤打得啪嗒響。原本死氣沉沉的果園一下子就變得熱火朝天，大家全都卯足了勁，生怕落後。安妮克在林子裡跑來跑去，大聲呼喚着希斯萊恩。安妮克湊過去打聽進度，希斯萊恩二話不說，直接掏出一顆紅得發亮的蘋果，這成色簡直絕了。安妮克忍不住一頓猛誇，說這肯定是全場最漂亮的一顆。可誰能想到，希斯萊恩接下來的話直接把安妮克整不會了，他竟然要把這顆冠軍蘋果送給他。安妮克趕緊擺手拒絕，說這可是比賽，給了我你可就輸了呀。結果希斯萊恩一臉淡定，輸贏對他來說根本不重要，只要安妮克喜歡就行。希斯萊恩看着他，認真的說，以後不管比什麼，我都願意輸給你。看着眼前這個乖巧的男孩，安妮克心裡卻一陣發酸，這麼懂事體貼的孩子，以前竟然差點被重新賣去當奴隸，到底是什麼樣的人，能對一個小孩子下這種狠手，簡直是喪心病狂。希斯萊恩輕聲說，謝謝你姐姐。安妮克收回思緒，笑着接過蘋果，說這顆蘋果真的很漂亮。安妮克心裡已經有了名單，雖然範圍縮小了，但怎麼抓到現行才是難題。好在他對這幫小鬼的底細簡直比誰都清楚，目前目標鎖定在兩個人身上。薇薇安湊到跟前說，海因里，你居然摘了這麼多蘋果。這第一個嫌疑人就是海因里的頭號迷妹薇薇安。大家都知道，薇薇安就是海因里的頭号跟班，簡直到了寸步不離的地步。但這可不是普通的崇拜，而是一種近乎瘋狂的模仿。只要是海因里喜歡的，他通通照单全收。可最可怕的是，如果海因里討厭誰，那個人就徹底沒好日子過了。就因為海因里看不上希斯萊恩，薇薇安就在原著裡對他百般折磨。薇薇安這回膽子真大，借着打掃辦公室的機會，他竟然偷偷翻看了學生檔案。安妮克在一旁看着，心裡總覺得不對勁，難道他又要像原著裡那樣開始背地裡欺負人了嗎？結果一轉頭就撞見薇薇安正拿着情書去找海因里表白。薇薇安小聲問能不能收下這封信，可海因里根本不領情，冷哼一聲，當場就讓他下不來台。海因里連看都沒看，當場把情書撕得粉碎。他冷冰冰地說，煩死了，滾遠點別來礙眼。這一下把旁邊圍觀的人都嚇傻了，這也太不給面子了。薇薇安哪裡受過這種委屈，哭着轉身跑開。看着他離去的背影，安妮克心裡徹底實錘了。薇薇安已經是头號嫌疑人了，那這第二個嫌疑人到底會是誰呢？沒錯，就是這個整天黏着姐姐的海因里。瞧他這副乖巧賣乖的樣子，又是求誇獎，又是比輸贏，甚至為了贏過希斯萊恩，一口氣摘了整整200個蘋果。海因里得意地說，姐姐，我是不是最棒的？安妮克隨口誇了2句，心裡卻已經有了答案。畢竟在這片森林裡，盯着自己最緊的人，除了他還能有誰呢？安妮克一邊摸着他的頭，一邊試探着問，你還記得我說過我不喜歡壞孩子吧？海因里乖巧的回答，當然記得，所以我一直都在克制，就是為了讓姐姐喜歡我。他笑着保證，我會為了姐姐一直當個好孩子。看着他這副天真無邪的樣子，安妮克心裡卻很沉重。他真的希望這是真話，不願相信那些可怕的事情竟然會跟他有關。就在這時，莎莎突然推門進來，大喊着老師在找海因里。莎莎說老師已經知道了，海因里為了爭寵，竟然把整片果園的蘋果都薅禿了。這下海因里徹底無語了，只能先離開去處理麻煩。走之前還不忘跟姐姐撒個嬌，說自己很快就回來。海因里前腳剛走，希斯萊恩就帶來了更糟糕的消息。他證實了之前的傳聞，森林裡確實有人在針對他。安妮克看着希斯萊恩，心裡覺得很過意不去。他才剛回森林，就要面对這些糟心事，肯定很難受吧？安妮克關心地問：“你還好嗎？”希斯萊恩卻表現得很淡然，他說自己沒事，反正大家本來就討厭他。安妮克聽得心裡很不是滋味，這家伙又在隨口說這種喪氣話了。他直接湊到希斯萊恩面前，大聲反駁道：“誰說大家討厭你了？我就很喜歡你，甚至連森林裡的樹木肯定也都很喜歡你。所以千萬別因為這些事難過，不管以後發生什麼，這件事永遠都不會改變，明白了嗎？”希斯萊恩一時間沒說話，只是定定地看着他。過了好一會才小聲答應。安妮克最後叮囑道：“所以真的沒必要擔心，我會保護你的。”就在這溫馨的時刻，遠處突然傳來一聲尖叫，安妮克立刻反應過來，這聲音聽着很耳熟。沒時間多想，安妮克拉起希斯萊恩就跑，想看看發生了什麼。結果發現是虛驚一場，一個小女孩正坐在地上大哭，原來是她的泰迪熊弄丟了。小女孩哭得特別傷心，說那是未來的養父母送她的禮物。莎莎一眼就認了出來，說這可是傳說中的限量版泰迪熊。安妮克仔細一看，發現這掛件竟然是個真家伙，上面的眼睛是貨真價實的藍寶石，這麼貴重的東西竟然就這麼不見了。小女孩回憶說，她明明把東西好好的放在桌上，可摘完蘋果回來，東西就憑空消失了。就在大家一籌莫展的時候，朱麗葉絲走了過來，她語氣非常肯定，這絕對不是弄丟了，而是有人故意偷走的。這下事情鬧大了，在學校裡竟然發生了盜竊案。朱麗葉絲一臉嚴肅，她說偷東西是重罪，抓到的人一定要嚴懲，甚至要求所有人現在就立刻檢查私人物品。
安妮特趕緊出來打圓場，說你這樣會嚇壞大家的。他靈機一動，提議玩個尋寶遊戲，讓大家一起去找那個超級貴的藍眼睛泰迪熊。孩子們都動了起來，在教室裡到處翻找，海英里也跟着一起找。但安妮特心裡卻覺得很不對勁，這裡以前從來沒丟過東西，為什麼偏偏是這個時候突然出事了？難道這真的只是巧合嗎？安妮特總覺得這背後一定有人在搗鬼。就在這時，一個小男孩興奮地大喊：“他找到那個泰迪熊了！”可他接下來的話讓全場瞬間安靜。他說：“這東西竟然是在希斯萊恩的儲物櫃裡親手翻出來的。”這一句話直接把希斯萊恩推到了風口浪尖。果然是你啊！朱利葉斯這下抓到了把柄，直接把希斯萊恩當成了偷東西的小貓，敢在神聖森林裡動手，這罪名可不小。眼看他就要動真格的了。就在這時，米莫薩推門而入，這下局面徹底複雜了。朱利葉斯直接惡人先告狀，當着米莫薩的面硬說希斯萊恩偷了蕾娜的東西。安妮特第一個不答應，大聲喊着絕對不是希斯萊恩幹的。可朱利葉斯手裡有證據，東西確實是在希斯萊恩櫃子裡發現的。這下人贓並獲，希斯萊恩根本沒法解釋，所有人的目光都看向了失主蕾娜。誰能想到蕾娜憋了半天，竟然說可能是家務小精靈幹的，這理由也太離譜了。家務小精靈這種借口，虧蕾娜想得出來，明顯是想幫希斯萊恩打圓場。可米莫薩根本不買賬，他直接盯着希斯萊恩，讓他親口解釋清楚。朱利葉斯更是不依不饒，非要問他到底有沒有碰過蕾娜的那些東西。所有的壓力現在全到了希斯萊恩一個人身上，他被徹底逼到了死角。普特雷奧對着希斯萊恩就是一頓瘋狂逼問：“就是你幹的吧？”希斯萊恩根本沒得選，這種被當成替罪羊的日子，他早就已經麻木了，甚至連解釋都覺得多餘。他當時只有一個念頭，就是逃到誰也找不到的地方。可誰能想到，就在他快要撐不住的時候，安妮特竟然出現了，還緊緊地抱住了他。這一個擁抱讓原本冰冷的局面徹底發生了反轉。就在這一刻，希斯萊恩終於意識到自己不再是孤身一人，安妮特的信任成了他現在唯一的底氣。有人在背後撐腰，他終於敢大聲吼出真相。他當众宣布自己絕對沒有偷過任何東西，聲音響徹了整個大廳。誰也沒想到，米莫薩竟然直接鬆口了。他說：“既然大家都說沒偷，那這事就算徹底翻篇了。”朱利葉斯在旁邊直接聽傻了，他還在那兒不依不饒，東西就是在希斯萊恩櫃子裡發現的，非要當場定罪不可。可米莫薩根本不想把事鬧大，他冷冷地說：“一次可能只是巧合，既然東西找回來了，這事兒就到此為止。”安妮特這下總算能喘口氣了，她連着說了好幾聲謝天謝地，趕緊跑去問希斯萊恩有沒有哪裡不舒服。希斯萊恩只是愣愣地應了一聲，看着安妮特這麼擔心自己，他一時間竟然沒反應過來。全場最不爽的就是朱利葉斯了，他當眾給希斯萊恩扣上偷竊癖的帽子，還斷言如果不治好這毛病，他長大後肯定是個禍害。安妮特這下是真的聽不下去了，就算對方是禮儀老師，他也直接頂了回去，問他到底憑什麼認定希斯萊恩是兇手。可朱利葉斯不但不收斂，反而表現得更加自負。他說米莫薩大人可能被騙了，但他這雙眼睛絕對不會看錯，看這架勢，他是打算跟希斯萊恩死磕到底了。既然你这麼肯定，那就玩個大的。安妮特直接指着朱利葉斯說要把他手上的戒指拿來當賭注。朱利葉斯这下徹底慌了，連聲拒絕說絕對不行，這戒指可是家族的象徵，簡直比他的命還重要。安妮特等的就是這句話，連這點膽量都沒有，就敢在這兒隨便冤枉人，這哪像個當老師的樣子？他轉頭還問旁邊的小朋友：“老師這樣是不是不太對勁？”朱利葉斯被對得啞口無言，這回臉丟的可真夠大的。朱利葉斯這回是真的豁出去了，他當眾放狠話，要是真兇另有其人，他就把那枚家傳戒指送給安妮特。他覺得這事兒已經板上釘釘，自己絕對不可能翻車。安妮特聽完笑的可燦爛了，還非要跟他拉鈎承諾。可誰能想到，安妮特轉頭就找上了蕾娜，開始打聽那只泰迪熊的事，問他是不是到處炫耀過這是領養禮物。蕾娜根本沒意識到問題的嚴重性，還特別興奮地承認，說剛才課上大家都看見了，果然不出所料，這幫人就是故意偷走泰迪熊的，因為他們知道這東西很重要。安妮特繼續追問蕾娜，到底是什麼時候把熊拿出來的？蕾娜回憶說，好像是在之前的召喚課上。這下破案的關鍵來了，海英里根本就沒去上那節課，那當時在場的就只有薇薇安一個人了。本以為能排除海英里的嫌疑，可接下來的話卻讓安妮特當場被打臉。蕾娜說，雖然海英里沒去上課，但她後來私下找過他，還專門把泰迪熊拿給他看了。這下線索全亂了，安妮特強迫自己冷靜下來，不能被情緒帶着走。現在看來，海英里和薇薇安都有嫌疑。他突然轉身離開，既然邏輯走不通，那就直接去現場找答案。安妮特心裡很清楚，光靠這些零碎的推測還不夠，他需要一個更直接的辦法，讓那個真兇當場現原形。為了拿到關鍵的證據，他決定去搬救兵，直接找上了神情嚴肅的米莫薩。米莫薩看着眼前的安妮特，問他是不是有求於自己。安妮特沒有半點猶豫，點頭承認了。看來為了抓到那個小偷，他準備動用最後的大招了。安妮特主動湊上前，想跟米莫薩說點悄悄話。沒人聽清他說了什麼，但這一招顯然讓對方陷入了沉思。走出房門的那一刻，安妮特總算鬆了口氣。她正盤算着怎麼抓賊，結果半路殺出個程咬金，海英里突然蹦出來，把她嚇了一大跳。海英里笑嘻嘻地問：“姐姐，你在這兒幹嘛呢？”安妮特趕緊打馬虎眼，說只是找米莫薩有點事。可海英里
哪有那麼好糊弄？盯着他這身奇怪的打扮，非要問個清楚，眼看就要露餡。安妮特趕緊轉移話題，反過來質問他怎麼才來。結果海因里神神秘秘地說，他也剛去辦了件大事。這下輪到安妮特納悶了，這小鬼到底在背後搞什麼名堂？海因里微微一笑，說這是個秘密。這下安妮特徹底看呆了，這家伙絕對有問題。還沒等他想明白，海因里就拉起他往回跑，說再不走就真的要遲到了。那個招來奴隸贩子的人和策劃偷竊案的真兇其實是同一個人。這件事安妮特並沒有告訴米莫薩，畢竟這只是他的直覺。作為一個看過原著的人，他手裡握着誰都不知道的劇本。如果當初招來奴隸販子的人真的是海因里，那麼毫無疑問，這次策劃偷竊案的幕後黑手也絕對是他。海因里突然想起一件事，說安妮特訂的新衣服到了，讓他趕緊去更衣室取。這可把安妮特樂壞了。兩人興沖沖地趕到地方，看着滿屋子的華麗禮服，安妮特簡直要挑花眼了。海因里就在門外乖乖等着，讓他慢慢換，不焦急。其實安妮特這麼興奮是有原因的，她早就想吐槽了，哪有男主角從頭到尾只穿一套衣服的？就算希斯萊恩以前住在山洞裡，現在也該換換行頭了吧？希斯萊恩終於換好了，但他顯然還沒適應這身新行頭，總覺得哪裡怪怪的，還問安妮特是不是很難看。結果安妮特直接看呆了，這哪裡是難看，簡直就是帥出了新高度。他一邊圍着他轉圈，一邊誇這身衣服就是量身定做的。就在安妮特忙着幫他整理衣領時，突然認真了起來。他說，你剛才在老師面前的樣子真的太酷了。他一直盯着希斯萊恩看，眼神裡全是好奇。他很想知道希斯萊恩到底是哪來的膽量，敢那樣當众站出來。在原著劇情裡，希斯萊恩就是個受氣包，就算被人欺負也從來不敢多說一個字。可現在的他明顯已經完全不同了。希斯萊恩低聲說，那是因為現在我有你在身邊。安妮特看着眼前的少年，直接伸手捧住他的臉。沒錯，現在他們可是并肩作戰的夥伴，誰也別想再欺負他。安妮特直接上手了，讓希斯萊恩以後必須制冷起來，絕對不能再垂頭喪氣的。希斯萊恩哪敢反抗，只能乖乖點頭答應。安妮特現在整個人都燃起來了，不管那個小偷是誰，他都一定要把人給揪出來。結果機會比預想中來的還要快，這回輪到羅伯特倒霉了，他最心愛的巨龍模型竟然不見了，那可是他平時最寶貝的東西。聽到消息的安妮特二話不說，直接衝向了事發現場。怕什麼來什麼，羅伯特丟失的玩具竟然真的在希斯萊恩的櫃子裡，這下全場都炸鍋了。又是希斯萊恩的儲物櫃，這已經是第二次人贓並獲了。安妮特一眼就看穿了真相，這根本不是什麼巧合，對方專門挑最珍貴的東西下手，就是想讓希斯萊恩徹底被孤立。羅伯特還在為翻櫃子的事道歉，可周圍的人已經開始指指點點了。真正的賊正躲在後面看戲，希斯萊恩這回真是跳進黃河也洗不清了。海因里一臉壞笑，當眾嘲諷希斯萊恩，說他不過是個可憐的小偷。安妮特氣得大喊他的名字，想讓他閉嘴。可就在這時，薇薇安也跳出來補刀，他陰陽怪氣地說，安妮特護短護得太過分了，還故意提起希斯萊恩當過奴隸的過去。這頂帽子扣下來，周圍的議論聲更大了，大家都覺得奴隸出身的孩子見到值錢的東西肯定會動歪心思，局面徹底失控了。朱麗葉斯衝過來抓住了希斯萊恩，說不能再坐視不管，必須帶走他，好好教訓一頓。希斯萊恩被強行拖走，安妮特這回是真豁出去了，她直接張開雙臂攔在前面，大聲喊着，米莫薩夫人沒到場之前，誰也別想把人帶走。朱麗葉斯根本不是這一套，冷冰冰地命令他立刻讓開。安妮特一點沒退縮，就在雙方僵持不下的時候，救星終於到了。米莫薩夫人推門而入，安妮特這下總算鬆了一口氣。朱麗葉斯急着向剛進門的米莫薩告黑狀，非說這孩子又偷了別人的玩具。米莫薩看着眼前的混亂，語氣平靜地要求朱麗葉斯先把孩子放開。剛才還氣勢洶洶的朱麗葉斯被這一句話壓住了陣腳，只能乖乖鬆手。希斯萊恩雖然暫時脫了身，但看這屋裡的氣氛，麻煩恐怕才剛剛開始。米莫薩開始仔細盤問，他盯着羅伯特，想確認玩具到底是什麼時候丟的。羅伯特小聲回答說，自己上完草藥課回來，東西就已經不見了。米莫薩反覆確認了時間點，一旁的莎莎始終沉默的觀察，似乎也察覺到了不對勁。就在這時，朱麗葉斯又急着跳出來帶節奏，說希斯萊恩以前一直住在山洞裡，連最基礎的草藥課都聽不懂，這盆髒水扣得這麼快，顯然是想把偷東西的罪名徹底釘死在希斯萊恩頭上。朱麗葉斯這下徹底咬死不放，他說希斯萊恩當時正好有空，完全有時間潛入教室偷東西，而且現在連證據都找到了。米莫薩沉默了很久，沒人知道他在想什麼，其他人在旁邊看着，誰也不敢在這時候出聲，氣氛壓抑到了極點。米莫薩終於開口了，他沒有聽任何辯解，而是直接宣布要討論處罰結果，並讓希斯萊恩閉嘴聽着。這還沒完，他最後冷冷地丟下一句話，如果再有下次，希斯萊恩就要捲鋪蓋走人。這到最後通牒，直接把希斯萊恩逼到了懸崖邊上。安妮特急得大喊說希斯萊恩是冤枉的，可米莫薩根本沒打算停下腳步，直接摔門而去。朱麗葉斯冷笑着說，真是太蠢了，證據都擺在眼前了，居然還要幫那種小混混打掩護。希斯萊恩在旁邊聽得清清楚楚，他一句話沒說。朱麗葉斯臨走前還不忘甩鍋，他威脅安妮特說，希斯萊恩要是被開除了，全都是因為他多管閒事。海因里在旁邊冷眼旁觀，看着希斯萊恩的背影，語氣裡全是嫌棄，覺得他就是個
无可救藥的混蛋。薇薇安也在這時候跳了出來，他踩着步子走到安妮特面前，語氣酸溜溜的嘲諷說：“安妮特居然還指望米莫薩會幫忙。”他盯着安妮特的眼睛，笑得非常陰險，說：“安妮特簡直比看起來還要蠢。”這下不僅是希斯萊恩，連安妮特也成了眾矢之的。誰能想到，這居然是個驚天大反轉？剛才還在拼命求情的安妮特，轉頭就露出了得意的微笑。米莫薩私下對他說，已經按他的要求宣布要開除希斯萊恩了。安妮特趕緊道謝，那副乖巧的樣子跟剛才判若兩人。米莫薩心裡其實很納悶，他忍不住問安妮特到底是怎麼提前預知還會發生第二起偷竊案的。安妮特開始冷靜地復盤，他說第一次偷竊發生時，米莫薩夫人覺得只是巧合，所以才放了那個犯人一馬。安妮特心裡很清楚，這幫人絕不會輕易罷手，如果不徹底反擊，以後只會更麻煩，所以他才主動找上米莫薩，利用夫人的權力，親手布下了這個死局。安妮特私下裡忍不住吐槽，剛才為了救人演的那場哭戲實在是太丟臉了。米莫薩看着這個小姑娘，承認她確實有點小聰明，但該給的警告一點沒少。他冷冷地提醒安妮特，希斯萊恩現在的安全只是暫時的，如果最後抓不到真兇，他照樣得滾蛋。這相當於給希斯萊恩判了一個死緩。可安妮特卻一點都不慌，她笑着保證，真正的狐狸尾巴馬上就要露出來了。米莫薩現在是徹底被勾起了好奇心，他忍不住問安妮特，下一步到底打算怎麼做？安妮特微微一笑，開口就要了幾樣亮閃閃的寶貝，而且要求還挺高，必須是那種孩子們沒見過，一眼看上去就貴得要命的東西。米莫薩雖然滿頭霧水，但還是給他找來了精緻的鋼筆和懷錶。安妮特拿在手裡反復端詳，心裡已經樂開了花。誰能想到他費這麼大勁弄來這些寶貝，竟然是覺得他們簡直太適合被偷了。看着安妮特這副反派般的笑容，這下那些小偷可真要倒大霉了。安妮特開始復盤當天的細節，丟東西的時候，大家明明都在另一間教室上課，希斯萊恩的嫌疑被排除了，但海英里和薇薇安中途都離開過座位，這就意味着誰都有機會溜進那個空教室。既然抓不到現行，那就乾脆設個局。安妮特拿出手裡那個亮閃閃的誘餌，她倒要看看誰會第一個忍不住伸手。此時的薇薇安還什麼都不知道，正美滋滋地盤算着去盪秋千。薇薇安這大小姐脾氣又上來了，看安妮特坐在秋千上，她心裡那叫一個不爽。他直接走過去宣示主權，說這秋千是他專屬的，讓安妮特趕緊滾蛋。可他哪知道，安妮特手裡正攥着那個誘餌，就等着他主動送上門呢。安妮特一句話對了回去，這是公共設施，哪有什麼你的我的。最後他還好心指了指旁邊那個陰森森的破秋千，讓薇薇安去那邊坐。這下薇薇安徹底下不來台了。薇薇安正沒好氣呢，突然發現安妮特手裡攥着各亮閃閃的小玩意兒，魚兒這不就上鈎了嗎？安妮特故意裝作很寶貝的樣子，說這可不是普通的指南針，而是能帶她找到家人的神物。她還編了個感人的身世故事，說自己從小就把她帶在身邊，就盼着哪天能見到親生父母。看着安妮特這副深情的樣子，薇薇安的眼神徹底變了，看來這塊大肥肉她是盯死不放了。薇薇安聽完這番話，嘴角忍不住微微上揚，露出一副陰陽怪氣的笑。她湊到安妮特耳邊問，既然這東西這麼重要，那你肯定把它當成寶貝疙瘩吧？安妮特心裡冷笑一聲，知道對方已經徹底上頭了。安妮特特意躲在走廊轉角，就為了在這兒蹲點，等目標一出現，她立刻蹦了出來。安妮特大聲喊道，海英里！安妮特一見到海英里就興奮地飛奔過去，海英里趕緊提醒她慢點，說這樣跑肯定會摔跤。結果話音剛落，安妮特腳下真的打了個滑，就在她要摔倒的一瞬間，海英里穩穩地把她抱進懷裡。這下兩個人都愣在原地沒說話。海英里剛把人接住，就開始趁機要挾，非要安妮特親口承認她根本離不開這個弟弟。安妮特還沒反應過來，海英里就忍不住開始翻舊賬，說他平時只知道寵着希斯萊恩，語氣裡全是酸味。安妮特剛想解釋幾句，海英里直接急得跳腳，說他真正在意的是上次領回來的那些新衣服。原來安妮特忙活了半天，衣服全是給希斯萊恩準備的。這下海英里的醋壇子徹底翻了，看他這副委屈的樣子，安妮特這回怕是哄不好了。海英里突然宣布，以後他也要穿最漂亮的衣服。安妮特看着他這一身花哨的打扮，一時間有點沒轉過彎來。其實海英里心裡全是危機感，他生怕希斯萊恩打扮得太好看，會把安妮特的魂兒給勾走，所以他必須得在顏值上贏回來。就在這時，海英里從地上撿起一支鋼筆，問安妮特是不是他掉的。安妮特這才發現，應該是剛才摔倒時弄丟的。不過千萬別被他的外表騙了，海英里的心眼子可比那個薇薇安要多得多。誰能想到，剛才那場意外摔倒，竟然全是安妮特的套路，他就是為了能自然的把這件東西展示給海英里看。安妮特一邊演戲道謝，一邊順理成章的拿回了那支筆。海英里果然被吸引了注意力，好奇地問這到底是什麼。安妮特故作神秘地說，這可是個難得見到的寶貝，平時她都藏着不捨地拿出來。看着海英里認真的樣子，安妮特的計劃顯然已經成功了一大半。安妮特開始給這支筆編故事了，她說這是父母留下的唯一念想，打小就放在她的搖籃裡，是這份親情最後的一點見證。其實她就是想讓海英里明白，這東西對她來說到底有多重要，只要海英里信了，接下來的計劃就好辦了。海英里聽完沉默了半天，最後只回了一句，我明白了。接着又莫名其妙的感嘆，說安妮特真的非常幸運。安妮特這下直接被問懵了。
海因里解釋說，是因為安妮特手裡有父母留下的東西。這話一出，安妮特突然反應過來，海因里的父母其實什麼都沒給他留下，他光顧着推進自己的計劃，卻忘了考慮海因里的感受。這種無心的炫耀，簡直是在人家傷口上撒鹽。為了彌補這個過錯，安妮特趕緊拿出一件東西塞給海因里，還大聲宣布這是他給海因里的愛的信物。這下輪到海因里沒說話，海因里趕緊擺手拒絕，說這可是安妮特最寶貝的胸針，他絕對不能收。結果安妮特直接甩出一記直球，他說自己最珍惜的寶貝從來都不是什麼首飾，而是海因里本人。這話一出，海因里整個人都定在原地，顯然是有點頂不住了。安妮特可不管這麼多，招招手讓他過去，親手把胸針別在了他的領口，還叮囑他一定要好好收藏。看着胸針閃烁的光芒，海因里最終收下了這份禮物，輕聲說了句謝謝姐姐。轉眼到了第二天，趁着大家都在外面上課，安妮特獨自溜回了教室。現在這裡就是一座空城，這可是調查儲物櫃的最好機會。剛才那段時間教室裡沒人，如果那個搗鬼的人要動手，肯定會選在這個時候。安妮特一步步走向目標，就在希斯萊恩的儲物櫃裡，果然發現了失竊的指南針。可誰能想到，薇薇安居然在教室裡大聲反駁，問大家憑什麼說他是犯人。還沒等別人反應過來，他直接反咬一口，指着希斯萊恩說他才是那個偷指南針的賊。薇薇安在那兒陰陽怪氣，咬定東西是在希斯萊恩櫃子裡發現的，甚至還想把水攪渾。說戶外課的時候誰都有嫌疑。就在這時，安妮特直接站了出來，冷冷地回了一句別演了，知道這個指南針存在的人從頭到尾就只有你薇薇安一個，除了你根本沒別人會去偷它。其實那塊指南針根本就不是安妮特的東西，而是米莫薩給的诱饵。他故意編了個瞎話，把它包裝成什麼傳家寶，就是為了讓薇薇安上鈎。這根本不是什麼意外，而是一個精心布置的陷阱。薇薇安聽完徹底急了，這簡直太荒謬了。安妮特直接攤牌了，就算承認自己是壞人又怎樣？你這點心思實在太好猜了。安妮特的聲音冷冰冰的，你故意偷走孩子們最心愛的東西，就是想讓希斯萊恩被所有人討厭。看着蕾娜哭得那麼傷心，你心裡一定在偷笑吧？因為你的計劃得逞了。每次我站出來護着希斯萊恩，你心裡一定特別不爽，所以你甚至想讓我也背叛他。你真正的目的是想讓希斯萊恩徹底孤立無援，變成一個沒人要的怪物。你那點壞心思全都明明白白寫在臉上了。薇薇安這下徹底慌了，支支吾吾半天，連一句完整的話都說不出來。眼看事情要敗露，他乾脆狗急跳牆，當眾大喊大叫，指責安妮特是在耍手段設圈套。可他忘了，大人們全都在旁邊看着呢。朱麗葉斯語氣冰冷地叫住他：薇薇安，你真是太讓人失望了。這下好了，原本想害人，結果把自己徹底搭進去了。安妮特步步緊逼，直接問出了那個最扎心的問題：為什麼要這麼做？薇薇安的語氣裡滿是理所當然，難道說實話也有錯嗎？他甚至反咬一口，說是大家先違反校規在先。安妮特語氣冰冷，原來真的是你，連那些奴隸販子也是你聯繫的吧？薇薇安還在拼命抵賴，扯着嗓子喊不是自己幹的。可安妮特手裡握着關鍵證據，你負責打掃米莫薩的房間，肯定是你偷看了希斯萊恩的檔案，然後偷偷聯繫了子爵。面對鐵證，薇薇安還在那兒裝無辜，安妮特直接爆發了，讓他閉嘴，別再撒謊。看着朋友被賣掉受苦，你難道真的會覺得開心嗎？這一句話徹底撕開了薇薇安的偽裝。你竟然想把希斯萊恩推回那個地獄，這種行為簡直壞透了，心腸這麼黑。下一個受害者你又打算盯上誰？薇薇安這下徹底慌了，語無倫次的想要解釋，說自己沒想過會鬧得這麼大，我只是想讓他離開這片森林。安妮特終於逼他親口招了，雖然這一場對峙下來，整個人都累得夠嗆。看着癱在地上狼狽不堪的薇薇安，海因里只覺得噁心，這種場面真是丟人現眼。薇薇安還在垂死掙扎，她哭着對海因里喊道，自己做這些壞事全都是為了他好。海因里冷冷的反問，為了我？這借口找的真是讓人無話可說。薇薇安還在那兒拼命甩鍋，他說既然海因里討厭希斯萊恩，那他只是在幫海因里做事而已。話還沒說完，海因里冷冰冰地打斷了他，到底是誰讓你這麼做的？薇薇安還想裝可憐，委屈巴巴地說海因里太過分了，結果海因里根本不是這一套，他一把死死抓住薇薇安的手，冷笑着回了一句，真正過分的人明明是你自己。海因里冷冷地開口，道歉，為你做過的每一件事，向這裡的每一個人道歉。這下全場都安靜了，所有人的目光都像刀子一樣死死盯着薇薇安。薇薇安徹底啞火了，他當众承認了一切，是他偷走了那些珍貴的財物，還卑鄙的栽赃給了別人。他甚至厚着臉皮對希斯萊恩說，自己當時只是糊塗了，並不是真心想讓他淪為奴隸。希斯萊恩就這麼冷冷地看着他，一句話都沒有施捨。米莫薩直接打斷了這場鬧劇，既然事情已經徹底查清楚，那麼接下來就是薇薇安付出代價的時候了。在薇薇安反省清楚之前，他將被送往森林聖域。聽到這個名字，薇薇安整個人都僵住了。那可不是什麼好地方，名義上是再教育的聖域，實際上卻是沒日沒夜的折磨，是所有壞孩子的噩夢。那裡整天回盪着哭喊聲，進去的人就沒一個能笑着出來，簡直就是人間煉獄。薇薇安這下徹底慌了，她跪在地上拼命求饒，哭着說自己真的知道錯了，但現在才想起來後悔，已經太晚了。朱麗葉斯急得火燒火燎，她萬萬沒想到這事兒居然跟希斯萊恩沒關係。看着手裡的家族戒指，她心裡開始打起了退堂鼓。為了一個隨口的承諾，就把這麼貴重的東西交出去，她可捨不得。既然不想給，
那就只能先躲起來了。他一邊跑一邊往後看，只要消失個幾天，這事兒應該就能賴掉了吧。朱丽叶斯正打算偷偷溜走，結果還沒跑出幾步，就被人当场叫住了。回頭一看，安妮特正带着希斯莱恩好端端地站在他面前，看着安妮特那張笑眯眯的小臉，朱丽叶斯心裡咯噔一下，這下是真的走不掉了。安妮特歪着頭問他：“老師，您這是急着要去哪呀？”安妮特笑眯眯地攔住去路：“老師，您該不會是想逃跑吧？”朱麗葉斯心裡咯噔一下，這小丫頭居然抄近路，直接把她給堵住了。她趕緊尷尬地解釋：“怎麼可能呢？我只是突然有急事要辦。”安妮特可不吃這一套，她盯着朱麗葉斯一字一句地說：“您現在最該辦的急事，難道不是給希斯萊恩道歉嗎？”朱麗葉斯一臉不可置信：“道歉？您是在開玩笑嗎？”安妮特態度非常強硬：“沒錯，您必須正式道歉，因為您的誤解傷了一個無辜的孩子。”走廊裡安靜的可怕，朱麗葉斯沉默了半天，最後還是妥協了。她走到希斯萊恩面前，低聲說道：“是我誤會你了，我不該那樣對你。”誰也沒想到，這塊硬骨頭竟然真的低頭了。朱麗葉斯低頭說了聲對不起，希斯萊恩站在原地沒說話。道完歉，朱麗葉斯立刻換了一副嘴臉，覺得這樣已經給足了面子，轉身就想趕緊開溜。可安妮特直接伸手攔住了他：“老師，您是不是忘了什麼？光道歉可不行，說好的那枚戒指，您現在就要交出來。”這下朱麗葉斯徹底傻眼了，原來安妮特在這兒等着他呢。這枚普魯托之戒可不簡單，它封印着古老的魔法，甚至能隨時召喚強大的法師。朱麗葉斯心裡1萬個捨不得，但他轉念一想，既然答應了，那就先給這丫頭玩2天，反正她根本不知道契約咒語，這寶貝早晚得回到我手裡。真是不知天高地厚的小丫頭。安妮特輕声念出了那句咒語：“普魯托維梅里亞。”剎那間雷鳴電閃，朱麗葉斯整個人都傻眼了，他怎麼可能知道開啟戒指的秘密？普魯托之戒順利到手，安妮特笑的那叫一個甜，還不忘禮貌地跟老師道謝。朱麗葉斯這下徹底破防了，伸手想攔，卻根本找不着借口，只能眼睜睜看着2個孩子帶着他的寶貝揚長而去。誰能想到，安妮特其實藏了個大秘密，他早就熟讀了原著小說，這種高級咒語對他來說簡直就是小菜一碟。這戒指以後絕對有大用處，必須得好好收着。正當安妮特在屋裡盤算時，門外突然傳來一聲急促的呼喊：“姐姐，這大半夜的，到底出什麼事了？”原來是海英里，大半夜抱着枕頭跑了過來，撒着嬌非要跟姐姐一起睡。這一蹦差點沒把安妮特送走，他趕緊示意小聲點，畢竟希斯萊恩還在旁邊睡着呢。海英里倒是一點不擔心，覺得這點動靜根本吵不醒別人，他順勢鑽進安妮特懷裡，小嘴媽了咪一樣喊着姐姐。在所有人眼裡，海英里一直是個又乖又可愛的孩子。安妮特心裡滿是愧疚，明明海英里這麼信任他，他卻一度懷疑對方，甚至把他當成了罪魁禍首。看着眼前这個單純的孩子，安妮特決定不再隱瞞。她深吸一口氣：“海英里，我有件事想向你坦白，其實我一直都有自己的打算。”安妮特拿出手裡的鋼筆，把這段時間以來她暗中執行的所有計劃，全都一五一十地告訴了海英里。既然要合作，那就必須徹底坦誠。只是不知道海英里能不能接受這殘酷的真相。安妮特低着頭，小聲說了句對不起，她心裡特別過意不去，生怕剛才那番話傷了海英里的心。結果呢，海英里聽完直接愣住了，隨後竟然撲哧一聲笑了出來。就因為這個，害我白緊張一場。他一臉輕鬆地攤開手，誰看我都會覺得可以吧？換成是我自己，估計也會懷疑我。這下輪到安妮特懵了，本以為會是一場煽情的告解，怎麼畫風突然就變了？海英里表現得越是大度，安妮特心裡反而越沒底。這個孩子真的像表面上看起來這麼簡單嗎？海英里輕聲安慰着，說這一切都沒關係。安妮特心裡更難受了，她覺得海英里是在故意裝大度，好讓她心裡能好受點。這下安妮特徹底破防了，直呼自己是個差勁的姐姐。她猛地撲上去抱住海英里，力气大的差點讓這孩子斷了氣。海英里也緊緊回抱着她，語氣堅定地說：“你是這世界上最溫柔的姐姐。”可就在這時，海英里的眼神突然變了，她心裡很清楚，真正滿肚子壞水的其實是她自己。時間回到30分鐘前，深夜的城堡裡，薇薇安正一個人躲在房間，鬼鬼祟祟地擺弄着地上的箱子。誰能想到，房門突然被推開了，海英里就那樣靜靜地站在門口，把這一切全看在了眼裡。薇薇安被嚇了一跳，指着門口半天說不出話。她猛地站起身，對着海英里大喊：“我要把你的所作所為告訴所有人！”海英里步步逼近，語氣冷得讓人發毛。她反問薇薇安：“我到底做了什麼？做壞事的明明是你吧？”薇薇安這下徹底炸毛了，她大喊着那是謊言，明明是海英里親口告訴她，3樓最右邊的房間裡有趣的東西。薇薇安終於反應過來了，她顫抖着問海英里：“你從一開始就在利用我？”海英里早就料到了，薇薇安這種藏不住話的性格，一定会去告發秘密基地，甚至會為了引起注意，去變着法地欺負希斯萊恩。這一切都在她的計劃之中。薇薇安以為自己抓住了把柄，其實她只是海英里手裡最聽話的一顆棋子。面對薇薇安的質問，海英里竟然只是淡淡的回了一句：“也許吧。”這下薇薇安徹底炸了，她終於看清了真相，原來海英里利用完她就扔，就是為了能一個人霸占安妮特。可海英里不僅沒慌，反而笑得更囂張了。她嘲諷薇薇安，說她這想象力不去寫書可惜了。薇薇安氣得直跺腳，指着她大喊：“我現在就去告訴安妮特，讓她看看你到底是個什麼樣的人！”薇薇安剛想轉身去告狀，結果還沒邁出門，就被海英里死死攔住。
海英里語氣冰冷，絕對不能讓他知道，因為安妮特最討厭不聽話的壞孩子了。薇薇安這下徹底懵了，他怎麼也沒想到海英里會說出這種話。既然要做壞事，那就要躲起來，偷偷的做，絕對不能留下任何痕跡。薇薇安冷笑着警告，安妮特早晚會看清你的真面目，然後徹底離開你。海英里卻一臉平靜地說，沒關係，只要跟着他就好了，哪怕是去地獄。這番話一出，薇薇安直接聽傻了，直呼他真是個瘋子。誰能想到這個看似高貴的少年心裡的執念竟然這麼可怕。海英里冷冷地丟下一句再見了薇薇安，雖然嘴上說的果斷，但對方那句詛咒一樣的話還是在他腦子裡轉個不停。安妮特早晚會發現你的真面目，然後徹底拋棄你。不可能的，安妮特絕對不會這麼做，因為他從一開始就和所有人都不一樣。可這種近乎偏執的信任，真的能換來他想要的結局嗎？海英里好奇地問母親，今天咱們要去哪啊？母親一邊整理衣服，一邊拋出了一個重磅炸彈，今天是個大日子，我們要去見你的父親。聽到這，海英里整個人都愣住了，畢竟那個男人一直只存在於母親的描述裡。母親低聲提醒他，關於你父親的事，你應該還沒忘吧？在傳聞裡，海英里的父親簡直牛到不行，不僅是這個時代最偉大的魔法師，還是魔塔之主。更離譜的是，他不僅爵位高的嚇人，手裡還攥着數不清的金銀財寶，妥妥的頂級高富帥。可看着家裡這副破敗樣，海英里忍不住發出了靈魂拷問，既然我爹這麼有錢，那為什麼咱們現在還窮得叮當響？這中間到底出了什麼差錯？母親終於說出了心裡話，既然他那麼有錢，咱們正好去敲他一筆，他總不能連親兒子都不管吧？他嘆了口氣，直言自己一個人實在撐不住了，必須找個靠山。海英里聽得似懂非懂，只是小聲地問了一句，父親會喜歡我嗎？母親一把將他摟進懷裡，笑着安慰道，那是當然了，咱們海英里長得這麼好看，誰能不喜歡呢？母親顯然想得太美了，她以為帶上孩子就能讓這個男人心軟，可對方看着眼前的海英里，心裡只有厭惡，甚至覺得這個私生子的出現是對他身份的侮辱。母親卑微地跪在地上，死死抱住男人的腿哀求，可他畢竟是你的親骨肉啊。男人卻冷笑一聲，骯髒的人只會生出骯髒的種子。這一刻，母親終於意識到自己真的大錯特錯了。海英里永遠記得那一天，那個被稱為父親的男人指着他的鼻子破口大罵，說他只是個卑賤的怪物，根本不配當他的兒子。就在海英里最絕望的時候，母親溫柔地抱住了他，輕聲說，沒關係，咱們回家吧。海英里以為至少他還有母親可以依靠，可他怎麼也沒想到，這竟然是最後的溫柔。就在那天晚上，母親也徹底消失了，沒有任何被逼無奈，她是自己選擇丟下海英里，頭也不回地走了。從這一刻起，海英里徹底成了一個人。就在海英里最絕望的時候，米莫薩出現了，他專門尋找那些有潛力的孩子。他看着雨中的海英里說，如果你已經無處可去，要不要跟我回森林？那裡有很多像你一樣的夥伴。此時的海英里早就對這個世界徹底死心了，他只是淡淡的回了一句，去哪兒都無所謂。海英里覺得自己是被全世界拋棄的垃圾，但在其他人眼裡，他卻是個高不可攀的天才。大家都傳開了，說新來的這個孩子魔力評級是最高的一等，簡直酷斃了。可他性格太孤僻，大家都叫他錐子，根本沒人敢靠近他。就在海英里一個人躲在暗處，覺得這輩子也就這樣了的時候，安妮特突然出現了。她不僅沒有害怕，反而大大方方地發出了邀請，要不要一起玩？看着這個滿臉燦爛笑容的女孩，海英里那顆冰冷的心第一次產生了動搖。安妮特主動湊到海英里跟前，笑嘻嘻的自我介紹，還一口叫出了她的名字。可海英里根本不領情，她像只渾身長滿刺的小獸，冷冰冰的丟下一句，你很髒，離我遠點。換做別人早就被嚇跑了，可安妮特卻像個沒事人一樣，不僅沒生氣，反而變本加厲地纏着她。海英里覺得這女孩簡直莫名其妙，她就這麼突然闖進她的生活，不管她怎麼冷嘲熱諷，安妮特就是甩都甩不掉。她怎麼也沒想到，這個奇怪的女孩會成為她生命中唯一的例外。安妮特總是找各種話題，她興沖沖地說自己最愛吃麵包，長大後的夢想竟然是吃個夠。海英里完全聽不懂她的邏輯，只覺得這女孩腦回路太奇怪。終於，海英里的耐心徹底到了極限，她猛地轉身，衝着安妮特大吼，讓她徹底消失在自己面前。看着安妮特低頭不說話，海英里心裡咯噔一下，壞了，這下真把人惹哭了。可誰能想到，安妮特猛地抬起頭，眼裡不僅沒有淚水，反而全是崇拜的小星星。她大喊着：“海英里簡直太帥了，這種爆發力真的好強！”海英里整個人都傻了，自己明明是在凶她，她居然覺得這是有魅力。海英里徹底沒脾氣了，她無奈地問：“你就這麼喜歡我嗎？”安妮特想都沒想，大聲表白說：“超級喜歡。”這下輪到海英里，不知道該怎麼接話了。海英里終於鬆口了，她說：“既然你這麼想玩，那就跟我來吧。”安妮特還以為自己的堅持終於打動了她，興沖沖地跟在後面。可等到了湖邊，海英里指着那片結冰的湖面，語氣平靜地說：“我們就在這玩個遊戲。”安妮特還沒意識到危險，傻乎乎地問要玩什麼。結果海英里微微一笑，說：“我們要玩的是看誰能走過這片薄冰，這哪裡是小孩子的遊戲，這分明是在玩命。”海英里一臉不屑：“怎麼，你怕了？既然不敢玩，那就滾遠點！明明是你先找上門的，現在又想退縮。”他頭也不回地走了，覺得這樣就能甩掉這個麻煩。可那天晚上的風真的冷到了骨子裡，誰能想到安妮特連猶豫都沒有，直接就踩了上去。這下輪到海英里慌了，她大聲喊着：“快回來，那裡太危險了！”安妮特還笑着招手，說自己沒事。可話還沒說完，腳下的冰層徹底裂開，
隨着落水聲響起，這下真的出大事了。海英里聲嘶力竭地大喊：“安妮特！”他拼了命地往前衝，大聲喊着讓他堅持住。可安妮特已經失去了意識，正向着深不見底的湖底墜落。就在這千鈞一髮的時刻，在冰冷的深水之中，他終於死死抓住了安妮特的手。從那一刻起，兩個人的關係徹底變了。無論去哪，海英里和安妮特都形影不離。看着安妮特燦爛的笑容，海英里第一次意識到，如果沒有這個女孩，自己的世界將毫無意義。對海英里來說，安妮特就是這個世界上最溫暖的存在。趁着安妮特熟睡，海英里終於忍不住說出了真相。原來當初秘密基地被發現，竟然是他親口告的密。他覺得自己卑鄙又差勁，可當時他真的只是太害怕了。他緊緊握住安妮特的手，這份愧疚他到底該怎麼還？他之所以選擇告密，是因為害怕安妮特會被別人搶走。海英里一邊哭一邊道歉，這一聲聲對不起，聽得人心裡真不是滋味。可他完全沒有察覺，旁邊的希斯萊恩其實一直沒睡。這下麻煩了，這地方的規矩簡直嚇死人，只要扣滿45分就會被直接送走。希斯萊恩正盯着公道看，旁邊的海英里卻連字都認不出了。希斯萊恩忍不住開啟毒蛇模式，問他眼睛是不是被蚊子給咬了。這句話直接捅了馬蜂窩。海英里本來就心情不好，這下兩個人徹底掐了起來。希斯萊恩終於攤牌了，他直接質問海英里為什麼要出賣秘密基地的位置。海英里這下徹底僵住了，他怎麼也沒想到這件事竟然會被當眾拆穿。他現在最擔心的就是安妮特會知道真相。沒想到希斯萊恩竟然答應保密，理由並不是為了幫他，而是不想讓安妮特傷心。看來在希斯萊恩心裡，安妮特的感受比任何真相都重要。海英里這下徹底受打擊了，感覺自己在喜歡安妮特的比賽裡輸慘了。就在這時，安妮特竟然突然出現了，他好奇地打聽兩個人在聊什麼，結果這兩個人心虛的要命，二話不說拔腿就跑。安妮特在後面緊追不捨，這下可有得追了。安妮特覺得自己被拋棄了，那兩個男生竟然背着她偷偷行動，這種被排擠的感覺真不好受。就在這時，公告欄上出現了一條新消息，明天就要進行等級測試了。與此同時，米莫薩正與人秘密交談，他們口中那個特別的孩子顯然就是安妮特。看来明天的測試注定不會太平靜，這種純淨的天賦簡直聞所未聞。米莫薩非常肯定安妮特的潛力至少是特級，甚至更高。明天的等級測試要強行讓她覺醒，在他看來，平庸的活着是最大的浪費。只要明天覺醒成功，安妮特就將站在所有異能者的頂點。如果明天她真的沒命了，那也只能怪她命該如此。安妮特根本不知道自己正處於危險之中，依然對明天充滿期待。